我感觉你应该收藏这个测试得到的数据，因为在房车或者户外用直流电源给它供电，它的实际工作电流对于安全用电会是很有用的数据。通电以后的电流是 0.05 安。开机。目前温度设置是24度，状态是节能加睡眠模式。电流有 1.9 安。关掉睡眠模式，现在只保留节能模式。对了，我这里气温现在是27度。稳定以后，电流是 4.5 安，这个是我们比较常用的一个模式。启动快速制冷模式。10.9 安，最大电流有达到 10.9 安，接近11安，所以你的电缆最好要能够承受15安的电流，才是安全的。SLPort 它的电源适配器输出是48伏 11.5 安，有552瓦，防护等级是 IP20， 全铝合金的外壳，整个的重量有1843克。铝合金外壳的壁厚有 1.48 毫米。适配器里面有一块很大的均热铝板，铝板的下面有几块很厚的导热硅垫，均热铝板的厚度有 1.5 毫米。这个是它的主变压器，这个是储能电容，这边应该是稳压部分或者是其他电路。散热片用得很厚。功率管的散热片用了一块铜片，还有一个很厚的铝片结合在一起。这边的散热片也是很厚的。这就是电源的内部构造，用料还是很扎实的。这个表显示的是输出端子的电压，这个表显示的是交流输入的功率，下面两个是电子负载。每一个只能承受400瓦，所以要用2个来承担它的552瓦。温度监测用伏卢克的热像仪。接通电源，空载电压 48.4 伏，空载功率 0.3 瓦左右。现在的室温是29度。重启万用表，我要利用这个计时器。启动负载，启动负载。现在电流2安，电压 48.37 伏，输入功率 103.8 瓦。现在电流5安，电压 48.2 伏，输入功率 252.9 瓦。现在电流8安，电压 48.2 伏，输入功率 403.5 瓦。现在电流10安，电压 48.1 伏，输入功率 504.8 瓦。现在电流 11.5 安，电压 48.0 伏，输入功率 581.1 瓦。现在运行了8分钟，温度只有 31.7 度。现在运行了10分钟，温度只有 32.9 度。现在运行了15分钟，电源适配器的最高温度只有 38.1 度，和我的体温差不多。要知道这是在满功率输出的发热量，可以看得出它的整体转换效率还是不错的。
而且自身发热也比较小。来看这张图表，绿色的部分是最终的转换效率计算结果，最低的转换效率有 93%， 最高的能达到 95%， 足以说明它的电源适配器是一个令人满意的供电装置，而且它不会有特别大的发热，你可以放心的去使用它。我们测一下它的运行噪音到底有多大。升压计用这个，它的测量单位是 dBA， 这是人耳听到的声音大小。测量距离靠得比较近，大概只有40厘米。我这里的环境噪音大概35 dBA。现在是制冷模式，而且是节能加低噪音的睡眠模式。它的噪音大概只有43 dBA。现在关掉了睡眠模式，只保留节能模式，噪音没有发生变化，还是43 dBA。现在关掉了节能模式，噪音增大了一点，大概只有50 dBA。现在开启的是快速降温模式，这个模式的噪音最大，有61 dBA， 所以它的噪音其实还是挺小的，尤其是睡眠模式，你几乎听不到什么噪音。对于这种空调机，它的出风口在制冷的时候，温度低到10几度甚至几度是很轻松的，所以我特地等到了11月，我想看一下它的制热模式在出风口能输出多高的温度。我这里现在气温只有16度，我设置了2个温度表，左边这个表测量出风口的温度，右边这个表测量换热器出风口的温度。我们把 S2 Pro 设置成加热模式，温度设定成最高32度，开启快速制热。工作稳定以后，热端的温度升高到了 59.8 度，冷端的温度降低到了4度，这个温差至少有54度，看来 S2 Pro 的制冷还有制热能力还是不错的。作为户外空调，有一个宽泛的输入电压适应能力是很有必要的。S2 Pro 它的电源适配器输入电压标注的是100到240伏，这个表显示的是输入的交流电压，这个表显示的是输出的直流电压。现在输入电压只有36伏，电源适配器它没有启动。75伏没有启动。85伏，电源适配器启动了。空载功率是 0.4 瓦左右。电压维持在85伏，我们启动空调。稳定一段时间以后，功率达到了298瓦，输出电压没有降低，输入电压还是85伏。现在输入功率542瓦，输入电压还是85伏，输出电压没有改变。所以 S2 Pro 确实可以有很宽的工作电压，你在世界各地不用担心供电的问题。实测它的重量有 11.7 公斤。S2 Pro 随机搭配了2个导风罩，这个是装后面的，这个是装前面的。然后这是直径11厘米的转接环，这是直径13厘米的转接环。我猜你一定在想，这2根风管为什么不是一样粗的？因为这样设计，它们2个可以重叠在一起，不占用过多的空间。细的这根风管重量有354克，粗的风管
重量有406克。细风管的转接环有23克。粗风管的转接环有32克。粗风管的这个壁厚有 2.79 毫米。细风管的这个壁厚有 2.15 毫米。这套风管配件的用料还是不错的。这根软管是1米长的排水管，重量有38克。其中一边有一个软的接头，这个是用来对接排水口的。前风罩和后风罩的用料也不差。后风罩的重量有205克。前风罩的重量有238克。前风罩的这个壁厚有 2.9 毫米。后风罩的这个壁厚有3毫米。所以它两个风罩的用料也还是挺扎实的。要打开这个侧板，在它的后面有2颗螺丝。它这个防尘塞做的还是挺精致的，是硅胶的材质。两边的侧板里面都有这个减震海绵，然后还有这个蜂窝状的加强筋，可以让它在轻量化的同时有足够的机械强度。这两个侧板的重量有743克，虽然做了轻量化，但是重量还是挺重的。这个是前面的防尘网，它的这个网格还是挺密的，大概是1毫米乘1毫米的大小。上面的控制面板连接到了一个数据线，还有一个热电偶。这个是前面的面罩，这是它的里面，看起来好像挺轻挺薄的，其实它的重量有254克。这个是它的顶盖，看它的里面做的还是挺光滑的。这个壁厚有3毫米，整体的重量有984克，所以你不用太担心它的机械强度。这是操作面板的 PCB， 你看整个 PCB 上面都涂满了3防漆，所以它可以在潮湿环境正常工作。我注意到一个细节，你看这根线是它的电源输入线，它的这个连接器用的是爱麦斯的，而且 PCB 上面的这个连接器用的也是爱麦斯的，所以你不用担心它的电源连接器的可靠性。还有这一块主板上面也是全部涂满了3防漆，也是能够承受潮湿环境的。你看它的背面有一块很大的散热片，而且还挺厚，这应该就是电机驱动的散热器。这个是机身后面的外壳，这是它的里面，下面的这个防尘网可以分离。这个防尘网的滤网直径也是1毫米乘1毫米。这个后盖壳的整体重量有342克。我发现一个细节，看这里，这是一个热电偶，还有这里，这也是一个热电偶，然后还有这里，压缩机的管路上也有一个热电偶，然后还有这里，这是测量室内温度的热电偶。这些热电偶都分布在了制冷和制热的关键位置，可以让它在制冷和制热的时候稳定运行。简单来讲，所有的温度控制都是闭环控制。A4L Pro 的2个换热器其实都可以互为冷凝器和蒸发器。看这个位置，它是一个制冷剂的换向器，所以 A4L Pro 是可以制冷又制热的。
这一边是室内端的换热器，换热器的厚度大概是 4.5 厘米，铜管的直径是7毫米。这一边是户外端的换热器，厚度大概是5厘米，铜管的直径是5毫米。户外端的换热器铜管又细又密，这是有助于热量散发的。户外端换热器的宽度大概是 17.5 厘米，高度大概是 16.5 厘米。散热鳍片的厚度大概是 0.1 毫米，散热鳍片的间隔大概是 1.5 毫米。室内端的换热器，它的宽度大概是18厘米，高度大概是16厘米，散热鳍片的厚度大概也是 0.1 毫米，间隔大概也是 1.5 毫米。从这些数据看， A42 Pro 的这两个换热器性能还是不错的。为了避免这些管路破裂导致制冷液泄漏污染环境，我这些管路就不拆了。我们从这个狭缝去看一下它的风机，这个是风机的轴，是金属的，而且它的轴承也是金属的滚珠轴承。转过来看一下这个风机，同样的也是金属的轴和轴承。这个东西是它的制冷压缩机，这是一个直流电机驱动的压缩机，工作电压是48伏，是由松下提供的，直径大概8厘米到9厘米的样子，高度大概20厘米到21厘米的样子。我们从这个出风口看一下它的叶轮，它这个叶轮是塑料的材质，可以做到轻量化。从这边可以看到另外一个叶轮，手摸上去确实是塑料的，而且表面挺光滑，转动的惯量也比较小。好了，这就是第4空间 A42 Pro 户外空调的全部拆解和测试。我是机电匠，我们下期见。